这路是真的难走呀！还有发现那个什么，这个很特别啊！你看他这个脸长得。哎，命苦呀！拍着拍着下雨了，还下这么大，真是应了那句话：天无绝人之路啊！要什么来什么。正好缺把伞，虽然有点破啊，但还是能用的，能挡雨就行。等梦姐出来拍戏。行了，下的小一点吧，太大了。伞虽然烂，但是还是能挡雨的。下吧，不惧风雨。等梦姐拍戏。不要打雷啊，大哥，有点瘆得慌啊！我还在树上呢，最主要是我在树上呢。这天呀，说下就下，没有任何征兆。刚才还晴天白日呢，突然就下这么大。这干啥？这剧组也要拍雨戏吗？这个就是剧组拍雨戏用的，人工降雨，人工降雨机。我就说它是个下雨的吧，人工降雨机。你看，现在开始了。不光它在下，这大自然也在下呀。就是摆烂那一天呢，拍不到梦姐了。你怎么废了？你都挣了1、2百了，你怎么？行了，不要下了，我也不拍了，你也别下了。下这么大。